陈震哥哥，这次远赴海外组建分部，若能成功带领集团上市，待你敲钟归来，我一定会带着集团全体员工来接你。到时候，我还会为你准备一个大大的惊喜。林总，您放心，我一定会完成老林总的遗愿，让天盛走向世界。陈震哥哥，这是我爬了9999层阶梯，亲手为你求来的平安符，你一定要贴身收好。芷若，不能没有你。我会的。陈总，您才29岁，头发就白了一半，这3年您太拼了，也不知道林总会给您准备什么惊喜犒劳您。陈总，好像不太对。你这是准备去哪儿啊，陈总？你的位置在那儿呢。你是在羞辱陈总吗？陈总身为集团副总裁，岂能坐在最下手的位置？按照常理，副总裁自然不应当坐在这里。可如果这个副总裁犯了错呢？我犯了什么错？好你个陈震，事到如今还想狡辩，真当大家都是3岁小孩随便你糊弄吗？我告诉你，陈震，你的事儿发了。陈震，你别装了。这3年，你借着开拓海外市场的名义，把公司上下都换成了你的人，想把领主架空，你当大家傻吗？陈总这是在清理集团里的蛀虫，提拔真正的实干人才。陈总行事光明磊落，怎么可能有你说的那种心思？你这是污蔑！我在跟陈总说话，你一个助理插什么嘴？这没说话的份儿。你，陈总，怎么说不出话了？你说云云没资格插话，那你又是什么？有资格向我问话？幼稚是我的人，是在代表我问话。陈震，现在他有资格了吗？看来陈总对幼稚的问话给不出合理解释了。既然这样，我宣布从今天起正式撤出你海外部门执行总监的职位，改为顾幼之担任。是认真的？陈震，你不过是3流大学毕业，没有我爸给你机会，你这辈子都做不到高管的位置。而幼之不同，他可是海归 MBA， 精通3国语言，论学历论能力，他都比你强上100倍。由他代替你，我当然是认真的。陈总，这是你自愿卸任海外部门执行总裁的文件，请签字吧。爸，我记住了，我一定会好好对他，像尊敬你一样尊敬他。要是我做出对不起他的事，就让我不得好死。芷若一向任性，还望你能多多担待。林总，我会给芷若108次机会。好啊。老林总，您对我的知遇之恩，我一刻也不敢忘。我曾答应过您容忍芷若的胡作非为，但忍耐终有尽头。再有2次，我便要彻底离开了。芷若，如果这是你的要求，我签。既然已经卸任，那就把名牌也交出来吧。陈震哥哥，这是我亲手为你做的名牌，你可要好好保管哦。我会的。我会随时检查的，要是名牌丢了或者被刮花了，我会生气的。为什么这么要求？这是我送给你的第1件东西，我希望它能成为见证，见证我对爸爸的承诺，绝对不会辜负你。芷若，我虽然卸任了海外执行总裁，但还是要提醒你一句，海外市场的风险远超国内，稍有不慎便是大败亏输，短时间内不要进行大调整，否则……够了，你现在只是集团一个闲人，做好你的本分。天盛能有今天，靠的是我爸留下的底子，不是你。别把自己太当回事。还有什么事儿吗？没事散会。陈副总，卸磨杀驴的滋味怎么样？不过这也不怪林总，毕竟集团里人人只知陈副总，却不知林总，这是搁在谁心里都膈应的话，你说是吧？德不配位，必有灾殃，你好自为之。好你个陈震，够嚣张！我倒要看看你还能嚣张到什么时候。陈总，事情我们都听宋秘书说了，林总撤您的职位，我们不服。你们都是跟了我几年的老人了，应该知道我不在乎这个。陈总，我们是为您感到寒心，
你为了开辟海外市场，年纪轻轻头发都花白了，现在却落了这个木下场。陈总，干脆咱们别在天盛待着了，出去单干吧。陈总，以您仅用3年便把天盛集团从亏损300亿做到纳斯达克上市的能力，出去单干不比在天盛要强，大家伙都愿意跟您一起。是啊，陈总，林总这么对您，您干嘛还为他卖命呢？说句实话，天盛要是没您，连3个月都撑不下去，您就该直接撂挑子走人，让林总跟那个姓顾的尝尝苦头。好了，都不要再说了。我不走，不是因为别的，而是我答应过老林总，要好好照顾天盛集团和芷若。现在我还没完成承诺，所以不能走。陈总，您这又是何苦？喂，林姨。这是今年最新的明前茶，选的是整座茶园里最嫩的那2两叶子，我还是第一次拿出来招待，尝尝。多谢林姨。小珍，前几天的事情我都听说了，你受委屈了。林姨，您言重了。这是芷若的不对，我已经说过她了。你要是心里还憋屈的慌，那林姨代她给你道个歉，希望你不要因为这件事跟她伤了感情。林姨，不必如此，老林总临终前的话我都记在心里，没完成他的托付之前，我是不会因为芷若的任性动怒的。老林果然没看错，小珍你是个好孩子。说起老林，有件事我倒要问问小珍你的想法。林姨请讲。你觉得芷若怎么样？身为天哥的女儿，芷若她不会比天哥差，在他带领下，天盛集团以后……我说的不是这个。算了，我实话跟你讲吧。老林临终前最后一刻说，要让芷若在毕业之后跟你成婚。妈，陈震也在啊。妈，陈震，你们怎么在这里？芷若，他是谁？他呀，他是集团里新上任的执行总裁，他叫顾佑之。阿姨您好，我是芷若的朋友，受邀来家里玩的。我家可不是什么阿猫阿狗都能来的，把你的爪子从我女儿手上拿开！妈，你怎么能这么说佑之？他不仅是公司的高层管理，还是我的朋友。朋友？我早跟你说过，不要交一些不三不四的朋友。赶紧把他给我赶走，这里不欢迎他。我不，妈，连我爸没干涉我交朋友的自由，妈你也不可以。真是长大了，连妈的话都不听了。好，我不管你了。陈震，是不是你跟我妈说了佑之的坏话？不承认是吧？等会儿再跟你算账。妈，你听我解释啊！陈总，又见面了。我听芷若说，虽然你大了芷若几岁，但是你们一起长大，说一句青梅竹马也不为过。所有人都以为你们2个将会是一对。你想说什么？你是不知道，在你面前冷冰冰的他，在我这里是有多温柔听话，就差等我一声令下，他便会脱得精光爬我床上。你要是敢动他1根指头，别怪我对你不客气。陈震，你干什么？芷若，这些文件你迟早要学着处理的，赶早不赶晚。你现在开始学，等你接手集团的时候，才会更得心应手，不至于手忙脚乱。是我不好，不该拦着你出去玩。你要是实在生气，要不打我2下出出气？我才不会打你呢。为什么？我爸去世后，这世上除了我妈，陈震哥哥你就是我最亲近的人了。而且我在爸爸床前发过誓，要像尊敬他一样尊敬你，所以就算再生气，我也不会对陈震哥哥动手。佑之，你没事吧？芷若，我不过是想跟陈总亲近一下，但我也不知道哪句话得罪了他，他就动手给了我一巴掌。陈震，你敢动他？我爸让你辅佐我，不是让你欺负我的人。一个3流大学出来的，真以为自己当了几年副总裁就了不起了？我告诉你，现在天盛集团我说了算，你没资格动我的人。芷若，
事情不是你想的那样。不是我想的这样，还能是那样？现在，立马给幼枝道歉。错的不是我，我为什么要道歉？芷若，是他先对你出言不逊。芷若，我没有，是他在说谎。好你个陈震，竟还倒打一耙！我真是看错你了，想不到竟然是这种心胸狭隘、满口谎言之人。我爸当初就不该把集团交给你，要么现在道歉，要么把我给你的护身符还给我。陈震哥哥，这是我爬了9999层阶梯，亲手为你求来的平安符，你一定要贴身收好。芷若，不能没有你。老林总，您对我的知遇之恩已经被芷若消磨殆尽，再有一次，我便真的要离开了。你配不上我求来的平安符，现在立马从我眼前消失，我不想看到你。以前开会的时候，陈总都坐在林总旁边，现在倒是跟我们坐一块了。还不是因为那个顾有之性尽的小人罢了，看他能得意到什么时候。现在开始会议，大家有什么事要说的吗？我有话说，林董事长，我怀疑陈震在海外分部执行总裁任上涉嫌挪用资金、贪污受贿、职权侵占，请林董事长下令由总部成立调查组彻查此事，并在此期间停止陈震所有职务。请求暂停陈震总裁的职务，并成立调查组彻查。放肆！陈总功勋卓著，哪轮得到你诋毁？陈总为了振兴天盛，日夜操劳，年纪轻轻就白了头，你怎么能这么污蔑他？功勋卓著，你们还不知道吧？陈总在海外的疯狂扩张已经惹了众怒了，现在海外的所有同行正要联合封杀我们，天盛随时都会完蛋。许高管说的没错，我已经接到海外友商的通知，让我们必须给他们一个交代。敢问陈总，这该如何应对？垂死挣扎，摆出一副凶恶嘴脸，吓唬一些懦弱之人罢了。既然他们敢挑事儿，那就趁这个机会把他们彻底摁死。哼，陈总说的轻巧，但海外毕竟是他们的地盘。俗话说强龙不压地头蛇。林总，现在唯一的办法就是把陈震这个罪魁祸首交出去，平息众怒。林总，为了集团的未来，请您开除陈总，请您开除陈总。你们这帮没胆量的东西，你们会后悔的。够了，陈震。公司现在我说了算，我说要和谈就要和谈，你非要打打杀杀，是想毁了公司吗？我给你2个选择，要么你找个替罪羊出来推出去平息友商们的怒火，要么你就辞职，给友商们一个交代。好，芷若，陈震为公司发展立下汗马功劳，我走后你好好待他，千万不能辜负。爸，我记住了，我一定会好好对他，像尊敬你一样尊敬他。要是我做出对不起他的事，就让我不得好死。我辞职。好，既然如此，那你便离开天盛吧。至于你的位置，由顾幼之接任，就由顾幼之接任。林总，我一定不负您的重托，尽全力带领公司走上另一个辉煌。不行，这样绝对不行。哦，你一个总裁助理对我的决策有意见？云云，不要冲动。陈总，你不让我说，我偏要说。林总，这个顾幼之根本没有管理大型企业的经验，根本担不起总裁的重任。您这样做会误了集团大事的。老总裁把集团交给陈总打理的时候，陈总就有经验了。再说了，我可是名校 MBA 海归，不比你的陈总强多了。凭什么在你眼里陈总能行，我顾幼之就不行？幼之，既然这位助理不信任你，那我问你，你担任总裁职位之后，准备怎么应对海外友商们的联手发难？林总，友商们虽然来势汹汹，但咱们天盛集团不是没有反击之力。我建议固守本地市场，同时派人去和谈，先稳住他们。另一方面，想办法筹措资金，准备反击。好一个筹措资金！不知这位顾总，你打算如何筹措？资金问题好解决，我建议立刻暂停所有海外新项目，将资金全部抽调回国。至于海外市场，我们可以暂时放弃一部分，甚至卖掉分部一些业务来换取资金。你这是在割地赔款，是在损害集团的利益。你懂什么？这是以空间换时间，以市场换现金。海外那些对手贪得无厌，你退一步，他们就会进3步，最后只会被他们吞得渣都不剩。林总，顾幼之完全是在胡扯，你不要听他的。够了！你一个小小助理，我容忍你在高层会议上发言，已是够仁慈了。真要逼我把你一起开除吗？开除就开除，这破地方我是1分都不想待了。陈总，你对幼之的方案有何高见啊？我在集团已经没有任何职务了，不方便再提什么建议，一切都由林总你自己判断吧。我先走了。芷若，路是你自己选，希望你以后不要后悔。
林总，我会给芷若108次机会。好啊，老林总，我对您的承诺已经完成了。这几年我自认尽心竭力，未曾懈怠半分，所做之事无愧于心，无愧于您的期许和信任。是时候彻底离开了。陈震，你还赖在这不走，是想求我可怜你吗？也对，像你这种没学历没背景的人，离开了天盛集团就是一条丧家之犬。现在跪下给幼稚道歉，我可以考虑让你去保安部看大门，也算是我对你的施舍。芷若，我再提醒你一次，错不在我。陈总，你何必浪费林总的一番好意呢？以你现在的年纪，又顶着被天盛集团开除的名头，怕是以后不好找工作。你是在威胁我？我哪敢威胁陈总您呢？我是担心您找不到工作被饿死。哦，也对，这几年陈总您借着职务之便，想必已经捞了不少好处吧？陈震，我会尽快成立调查组，彻查此事的。下次见面就是法庭了。林董好，林总好，林总好。爸，我记住了，我一定会好好对他，像尊敬你一样尊敬他。要是我做出对不起他的事，就让我不得好死。林芷若，祝你前程似锦，也祝你我以后再也不见。陈总，陈总，你们怎么来了？陈总，我们听说林总刚才在会议上撤了您的总裁职位，还要把您彻底赶出天盛，这是真的吗？林总怎么能这样做？您受前总裁的托孤，这几年拼死拼活把集团做大做强，结果林总竟然这样对您，这也太让人寒心了。陈总，您不能走，整个天盛除了您，还有谁能带领大家？为了您指引方向，大家心里都没底呀。是啊，我们不能有陈总啊！诸位，这几年我已经太累了，如今集团已经上市，我也算是完成了前总裁的夙愿，已经没有遗憾。如今我只想休息一段时间，享受几年清闲时光。再说了，林总已经安排新来的顾总接手了副总裁职位。我听林总说，顾总是海归 MBA， 以后有他带领大家不必担心没有方向。陈总，别提那个姓顾的了，那就是个草包。他接手海外部门这半个月，整个部门被他搞得乌烟瘴气，他连您的一根指头都比不上。是啊，也不知道林总到底看上了他什么，竟然这么信任他。现在连副总裁的职位都交给了他，我看要不了多久，咱们天盛集团就完蛋了。陈总，您留下来吧，大家伙已经商量好了，只要您开口说留下，我们立马就写联名信，要求林总把那个姓顾的赶走，换您回来继续带我们。是啊，陈总，您留下吧。诸位，你们的心我心领，但还是那句话，我这几年太累了，如今只想休息。联名信的事情不要再提。都是那个姓顾的混蛋，也不知道他给林总灌了什么迷魂汤。以前林总对陈总多信任啊，自打这姓顾的出现，林总就跟变了个人似的。陈总，你真的不考虑一下吗？诸位，天下没有不散的宴席，咱们就此别过，有缘再见。恭送陈总，恭送陈总。芷若，你看到了吧？这陈震在集团里可是深得人心啊！你瞅瞅来给他送行的人，哪个不是集团里的实权经理？看来陈震这几年在集团里培养了不少死忠啊！他想要干什么，还用多说吗？当初我爸临终前把集团交到陈震手里，就是信任他不会趁我年幼将集团夺走。没想到他狼子野心，辜负了这份信任。幼稚，幸亏有你提醒，我才能保住爸爸留给我的天盛集团。现在说保住集团还为时尚早。芷若，现在集团上上下下都是陈震的人，你这个总裁当着名不副实啊。幼稚，我该怎么做？当务之急便是将这些陈震的拥趸从集团里开除出去，把陈震的人全都开除，再全部换上我的人，到时候天盛集团就由我说了算。陈震的拥趸可不少，要是全都开除，
怕是会引起集团人心动荡啊。芷若，不破不立，而且陈震这么轻易就离开天盛，你不觉得奇怪吗？说不定这个狼心狗肺的家伙在憋着什么坏心思。芷若，不可不防啊！好，就按你说的做。没问题。你这又是何苦呢？陈总，我身为您的助理，在别人眼里可是您的铁杆亲信，迟早是要被清理的。与其最后被抓住错处开除，不如自己主动离开来得体面。他准备在集团里搞大裁员。陈总，您还真是见微知著。我办理离职手续的时候，据说裁员名单已经出来了。这几年您提拔起来的人，有一个算一个，全都在名单上。据说接替位置的，全都是姓顾的安排的人。林总当初口口声声说您架空他，现在怎么不担心姓顾的架空他了？做人不能太双标。只要芷若把财权和人事权抓在手里，顾佑之就翻不起什么风浪。人事总监靳奋以及财务总监赵明都是跟随老总裁起家的老人，论忠心比我不遑多让。只要有他们在，芷若就不用担心被顾佑之架空。那要是林总真的听了姓顾的话，把这2位总监开除了呢？不会吧？爸，您看走了眼，您托付的陈震辜负了您的信任。好在我在佑之的帮助下，看穿了他的狼子野心，把他赶走了。您放心好了，天盛集团会在我手里做出更辉煌的成绩的。外面出什么事了？林总，不好了！赵总监和靳总监跟顾总在走廊里打起来了。什么？哟，这不是赵总监和靳总监吗？这么着急，是准备去哪儿啊？我们要见林总，问问他为什么我跟老赵会在裁员名单上。我们2个为集团兢兢业业干了20年，工作上从未出错，没有功劳也有苦劳，凭什么一声不吭的要把我们裁掉？2位如果是为这件事来的，还请从哪儿来的回哪儿去吧。林总现在很忙，没空见你。什么时候集团副总裁能拦着集团高管去见总裁了？哪怕是陈震掌权的时候都没发生过这种事儿。你算个什么东西，敢拦着我跟老靳去见林总？顾总，我们见林总也没别的意思，就想问问是不是名单搞错了？没搞错，这就是经过林总签字批准的裁员名单。你们回去睁大眼睛去看清楚，上面是有林总的亲笔签名的。你放屁！我们可是跟着老总裁一起创业的老人，林总怎么会开除我们？一定是你这个王八蛋在中间使坏，瞒着林总，把我们的名字填了上去。滚开！我们要见林总。怎么还想动手？这里是集团总部，不是你们2个老家伙撒野的地方。你个小兔崽子，说我们什么？2个头脑僵化的老东西，识相就赶紧收拾东西滚蛋！还想见林总，做你们的春秋大梦！我打死你个嘴贱的玩意儿！你算个什么玩意儿？什么玩意儿？你敢侮辱我们！老赵，你冷静一点，赶紧住手！你给我放手！都给我住手！都给我住手！这是怎么回事？林总，他们闹着要找你，我不过是拦了他们一下，他们就要跟我动手。林总，我们是真的有事找你，但顾总不知道为什么非要堵在走廊上，说什么都不让过。就算你们有事找我，也不能动手打人。这里是公司，不是你们撒野的地方。林总，我们也不想动手，是这个嘴贱家伙先骂我们。我们好歹一大把年纪了，他一个年轻人连尊老爱幼都不懂，我气不过才动的手。你们找我有什么事？林总，我跟老赵的名字出现在裁员名单上，
我们想来问问，是不是搞错了？没错，我们跟着老总裁创业干了20年，老总裁在世的时候对我们都和和气气，哪怕是后来陈震掌权都没有动过我们，一定是有人瞒着您，把我们的名字填了上去。他们也是陈震的人？没错，芷若，你想，陈震这几年能在集团里培养这么多死忠，肯定少不了财务和人事部门的协助。这2个人身为总监脱不了干系，他们一定是陈震的拥趸，甚至就是同伙。名单没有错，是我决定要开除你们的。什么？林总，为什么？我跟老赵自问这些年兢兢业业，从没干过对不起老总裁、对不起你的事情，为什么要把我们开除？你们这几年跟陈震憨够一气，任由他安插人手，试图架空我，甚至我怀疑你们在协助他夺取集团的控制权。你们扪心自问，对得起我爸对你们的信任吗？对得起你们自己的良心吗？是不是你这混蛋在林总面前污蔑我们？我打死你这个狗东西！林总，先是陈震，再是我们，老总裁给您留下的人手，现在被您一个个全部赶走，集团的要害部门全都被他提拔的人把持，这样想去，你想过后果吗？我相信幼之不会背叛我。好得很，林总，那就祝你心想事成，我们等着天盛集团被这混蛋玩意儿夺走的一天。老金，我们走。真正要夺走集团的不是幼之，而是陈震。我的判断绝不会错，我会证明给所有人看。芷若，这是我拟定的集团战略调整方案，海外3个分部全部出售，回笼资金至少80亿。卖掉3个分部，这可是陈震花了3年才打下来的心血。芷若，你怎么还在替他说话？这些分部就是他培植势力的据点，留着他们，就是给陈震留后路。芷若，我虽然卸任了海外执行总裁，但还是要提醒你一句，海外市场的风险远超国内，稍有不慎便是大败亏输，短时间内不要进行大调整，否则……够了。可陈震说过，芷若，你已经长大了，不是大学毕业前在陈震面前唯唯诺诺的你了。你难道想一辈子都活在陈震的阴影下，被他指挥的团团转？好，我签。芷若英明。另外，我建议把海外部门原有的供应商合同全部终止，换成我这边的渠道。全部终止会不会太激进了？那些供应商都是陈震的关系户，价格虚高，换掉他们，每年能省2个亿。行，都按你说的办。陈总，不用说了，我都知道了。赵明和靳奋2名总监被开除，价值200亿的3家海外分部被80亿贱卖，长期合作的供应商全部被终止合同，换上了姓顾的人。陈总，林总完全是在胡闹啊！您难道就不准备做点什么？我已经离开天盛，可照这么折腾下去，天盛撑不了多久的。天盛家大业大，只要芷若及时醒悟，一切还有挽回的机会。要是他没能醒悟呢？现实会帮他醒悟的。幼之，这1个月集团业绩远超过往，辛苦你了。芷若，我这是在为你做事，怎么会辛苦你？来，芷若，我为你介绍一下我为集团引进的高端人才。芷若，来，我给你介绍一下，这位是杰森王，曾在华尔街某投行任职，海外人脉广阔，目前担任对外联络部经理，负责海外事务对接。林总好，久仰天盛大名，能加入天盛是我的荣幸。欢迎，天盛需要你这样有国际视野的人才。这位是孙哲，伦敦政级专业的高材生，大学期间便拿下了 ACC 国际注册会计师证书，精通国际快行转折，目前就任财务部经理。林总，我的履历不值一提，主要是顾总慧眼识才，才给了我进入天盛为您效力的机会。不用妄自菲薄，能被幼之看中的一定是了不得的人才。这位是周元，曾在世界500强企业生产部门任职，管理经验丰富，目前任职集团生产部经理。林总年轻有为，在您和顾总的带领下，天盛必定更上一层楼。我们一定竭尽全力为林总效命。好，天盛的大门永远向真正的人才敞开，希望各位能在天盛大展拳脚，做出成绩。一定不辱使命。华尔街投行履历，伦敦正级专业人才，世界500强生产主管，这才是真正的人才。陈震一个3流大学毕业的，凭什么跟他们相提并论？没了陈震，只要有他们在，我照样能把天盛管得好好的。各位，天盛集团在林总的英明领导下，这个月终于一扫陈震在任时的陈疴，一片欣欣向荣。下个月更是会有80亿的资金流入。我提议大家共同举杯，敬林总！敬林总！靳奋，
看到陈震离开后，集团在我带领下蓬勃向上，你不开心？我原本念着，你好歹是跟着我父亲创业的老人，又没跟赵明一样胡闹，暂且留下你人事总监的职位。没想到，你竟然如此不识抬举。林总，我不是这个意思。我看你就是想不通，为什么没了陈震，天盛集团反而要更加辉煌。林总，你要知道，天盛如今的局面是陈总一手带起来的。他一个三流大学毕业的，有什么能力把天盛带起？分明是我父亲当年给天盛打下的底子好。他陈震不过是恰逢其会罢了。我知道，你一直在跟陈震有私下联系，对吧？那不知他陈震得知天盛如今的现况，是什么感想？盛况，林总，集团耗时3年建立的海外部门被一招贱卖，维系多年的供应商被全部更换，整个集团如今人心惶惶，算什么盛况？你说什么？大胆！整个天盛集团都应该是林总的，林总不过是在清除陈震那个狼心狗肺的家伙的冤枉罢了，就算有所动荡也是一时的。林总，陈总离开前曾经说过，短时间内不要调整海外战略。住口！我如何管理集团，还轮不到他陈震插嘴。林总，你既然这么想，那我无话可说。看来靳总监对陈震忠心耿耿啊。林总，那不如给靳总监一个机会，让他跟姓陈的待一块算了。靳奋，你是跟着我父亲创业的老人之一，我不想对你们赶尽杀绝，我最后再给你一次机会。早在林总你赶走陈总的时候，我就想离开了，只是舍不得看到老林总的一生心血毁在你手里，这才忍辱负重留下。现在看来，我倒成了不识抬举的那个了。与其最后落个相看两厌的地步，不如现在就走。既然你想走，那现在就滚！林总，陈总从未有过架空你的意思，是你受人挑拨，对陈总过河拆桥。闭嘴！要滚就滚，别逼我叫人把你赶出去！老林总一生心血，最后竟要毁在他女儿手里，一个两个都不盼着天盛好。芷若，这帮人都是陈震的拥趸，走了正好，你没必要跟他动怒。是我失态了，来，大家为天盛的未来干杯！干杯！林总，不好了，海外最大的客户发函，要跟咱们终止所有合作。什么？什么？林总，不好了，海外最大的客户发函，要跟咱们终止所有合作。什么？哪个客户？雷诺集团。他们说我们单方面终止供应商合同，导致交付延迟，构成严重违约。法务部那边电话都被打爆了。林总，还有东南亚分部的买家刚才也来电话了，他们要压价。压到多少？从30亿直接压到15亿。他们说雷诺撤单，分部现在就是个空壳，根本不值钱。15亿！陈震当初建这个分部，光砸进去的前期设备和渠道费就不止20亿，他们这是打劫！芷若，你听我说，现在不赶紧卖，等雷诺撤单的消息彻底传开，以后可能连10亿都拿不到。闭嘴！立刻把出售的流程给我停了。可是意向书已经签了。那就毁约。毁约要赔天价违约金呢。顾有之，你到底还有多少烂摊子瞒着我？芷若，你相信我，我真没有瞒你，这些全是意外，是陈震在背后搞鬼。喂，林总，欧洲分部被当地监管部门查封冻结了，说我们强行终止合同，违反了当地商业反垄断法规。怎么会这样？周元，生产部门怎么回事？为什么会交付延期？林总，更换新的供应商原材料后，恢复生产本就需要时间，这是正常情况。而且交付延期这件事，理应由负责海外对接的杰森王去交涉，这事你应该问他。林总，我刚接手工作，目前一直按照顾总的吩咐，主要负责挂牌销售海外分部的事情，与雷诺集团对接的事情是由顾总亲自处理的。芷若，我这些天一直忙着开除陈震的拥趸，这件事我没时间处理。所以这么重要的事情最后就这么搁置了，现在该怎么处理？顾有之，你来说。要不花钱购买同类产品，先把雷诺的货给交付掉。集团账面上还有多少钱？林总，
之前开除员工，已经把集团账面上的钱全都用完了，现在集团账面上1分钱都没有了。顾有之，你干的好事！你们呢？谁能给出方案？好啊，一帮高材生，出事前一个个踌躇满志，出事后竟都在这装哑巴。芷若，海外市场的风险远超国内，稍有不慎便是大败亏输，短时间内不要进行大调整。老林总一生心血，最后竟要毁在他女儿手里。难道是我错了？难道是我错了？陈震哥哥，你好厉害啊！爸爸亏损300亿投资，全集团的人都觉得天要塌了，你却能面不改色地指挥大家做事。芷若，你记住，越是危机关头，身为领导者越要保持冷静。要是连你都慌了，那大家只会更慌张，心气散了，就什么事都做不成。杰森王，立刻全力与瑞诺集团沟通，争取谈判机会。周元，我不管你用什么方案，务必在1周之内恢复产量。孙哲，你去拟定一个银行贷款方案出来，筹集资金应急。至于你，我限你3天之内想出一个止损方案出来。芷若，3天也太短了。3天解决不了，你自己看着。我不需要养一条废物。林芷若，你竟然当着这么多人的面骂我是狗！你又不钓鱼，不在屋里待着休息，非要跟我来河边做甚？人一直闷在屋里是会发霉的，出来看看风景也挺好的。陈总，靳总监，陈总倒是好雅兴，无事可做，钓钓鱼打发一下时间罢了。给靳总监拿个凳子。你不是被林总留任了吗？怎么有空来找我？说了几句不中听的话，被林总当场撵走了。陈总，天盛如今面临危局，内部外部都是问题，恐怕天盛这次要扛不过去了。这倒也未必。陈总，你说未必是有什么说法？说法倒是没有，只是你们被局势的变化迷花了眼，没有注意到问题的关键而已，还请陈总解惑。产品交付合同被终止，东南亚分部售价被压，集团资金陷入枯竭，归根到底都跟一个集团有关。陈总，你是说雷诺集团？对啊，只要雷诺集团能同意交付延迟，那东南亚分服的买家就没有理由再压价，集团就能立马获得一大笔资金。有了这笔资金，不仅能度过资金匮乏的难关，还能快速捋顺供应商链条，恢复生产，一切都迎刃而解了。但谁去说服雷诺集团同意延期交付，恢复合作呢？我已经离开天盛，这事不该我出面，芷若也不会让我出面。如果我所料不差，这件事最后定会被交给顾有之来办。若真是交给他，怕是这解决问题的关键要变成天盛的催命符了。鱼上钩了。陈震，如果是你，你会怎么做？林总，好消息，雷诺集团同意派人来跟我们重新商议合作了。你说的是真的？雷诺代表什么时候到？3天后，对方来的是商务总监格林先生，带了法务团队一起。但我之前在投行做的是项目对接，商务接待的经验并不多。顾总在海外多年，对西方礼仪一定比我精通。您不如问问顾总。让顾佑之来我办公室。雷诺集团3天后派人来谈交付延期的事，接待工作交给你，办好了，之前的事我既往不咎。芷若，你放心，
我绝对办得漂漂亮亮的。芷若，你记住，雷诺集团受他们创始人影响，骨子里欺软怕硬。接待他们，你越热情，他们越觉得你软弱，在谈判桌上就会得寸进尺。记住，按正常商务接待。芷若，现在是咱们有求于雷诺，若是不拿出最高规格，惹他们不高兴了怎么办？陈震说过，对待雷诺集团务必不卑不亢。芷若，陈震他懂什么商务接待？我在海外待了7年，不比他懂得多。听我的，绝对没问题。相信他还是相信陈震？不过顾佑之说的有道理，商务接待上，自然是在海外待了多年的他懂得更多。行，你去办吧。Red top and flowers, all the top executives lined up to welcome him. Green, 天盛 ribbon of model hide. It seems that the cooperative signed with Chenjin Agreement can be renegotiated. That's one of the reasons we came here, isn't it? Tell headquarters to prepare Plan B. This time, I'm going to make Tiansheng pay back everything they took advantage of during Chen and Jin's era, with interest. Good morning, Mr. Green. 格林先生，这边请。我们为您准备了贵宾休息室，里面有您喜欢的蓝山咖啡和法式甜品。Interesting. They actually did a survey about my preferences. 格林先生说什么？格林先生说，感谢贵方的热情接待。Inform headquarters that 2 more conditions have been added to Option B. 陈总，不出您所料，林总果然派了姓顾的去接待雷诺公司代表。那姓顾的在集团门口铺了红毯，摆了鲜花，带着全体高管在门口列队迎接格林。红毯列队，这是接待客户还是迎接皇帝？顾佑之这么搞，等于直接告诉雷诺，天盛快死了，随便你开价。陈总，我们要不要做些什么？格林先生，感谢雷诺集团愿意给我们重新对话的机会。我们希望能延续之前的合作框架，在原有基础上给我们3个月的交付缓冲期。天盛这次一定如期履约。雷诺当初与陈震签署那份合作协议，是敬佩他的能力和才华。现在他离开了，你觉得你们有什么资格再延续之前的条款？这是新的合作协议，你们只配得上这个。格林先生，供货单价上调40%，独家绑定条款延长至10年，还要求天盛让出东南亚市场的定价权，这不是合作，是吞并。林总，不管是合作还是吞并，你们天盛只有签下合同这一条路。格林先生，你是吃定了我们天盛。林总，不是我吃定你们，是你们自己告诉我的。红毯、鲜花，全体高管列队迎接，总裁亲自出面跟我一个总监谈判。这一切都在说明一件事：天盛有求于我，天盛是这张谈判桌上的弱者。既然是弱者，就该遵守强者定的规则。这份合同就是我们雷诺定的规则。格林先生，这份合同我无法现在就决定，请给我3天时间考虑。3天之后，我会给你一个明确的答复。不管多久，天盛现在都只有一个选择，那就是签下这个合同。我会在3天后再来，看着你亲自在合同上签下你的名字。顾佑之，你干的好事！红毯、鲜花，
全体高管列队迎接。顾有之，格林刚才的每一句话，都在打我们天盛的脸，打我这个总裁的脸。林总，这也不能全怪我，高规格招待你当初也同意了的。你的意思是怪我喽？不敢。事情是你搞砸的，你告诉我现在该怎么办？这个说。林总，格林那老小子虽然态度嚣张，但他说的确实没错。咱们天盛现在只有签订合同这一条路走。合同上的条件哪一条有利于天盛的？真签了合同，天盛就要成雷诺的附庸了。你立刻给我去想一个解决办法，想不出来你就不用来见我了，出去。林总，说，要不您给陈总打个电话，他跟雷诺打过多年交道，也许他会有办法。我应该去找他吗？喂，是我。顾总，你考虑清楚了？我已经按你们的要求做了，你们还要我怎样？顾总，你要明白，你在海外做的那些事，一旦传回内地，会是什么情况？你是个聪明人，想必知道该怎么选。言尽于此，你好自为之。芷若，这是出什么事了？妈，我不知道现在该怎么做。是集团里的事情。芷若，商业上的事情我不懂，你打算怎么办？我不知道。芷若，为什么不去问问陈震呢？芷若，我不知道你对陈震的成见是从什么地方开始的，但他的能力有目共睹。如果你现在真的需要人帮你出主意，那他一定是你最好的选择。可我不知道我该如何去见他。芷若，你这么想就太小看陈震了。他虽然不姓林，但也算是我跟你爸一手带大的。他的性子我清楚，断然不会因为之前的事儿就撒手不管你的。真的？去吧，去见见他，有什么话都说开，相信他会帮你的。陈震，你会像妈说的那样，不计前嫌的帮我吗？格林，他怎么会在这里？请转告陈震先生，雷诺集团商务总监格林前来拜访。让他进来。陈先生，好久不见，没想到离开天盛后，你住在这样的地方。住哪儿并不重要，格林，你大老远跑来，不会只是来看我住哪儿的吧？当然不是，今天去天盛，谈判桌上坐着的那些人，没有一个能让我认真对待。整个天盛，只有你值得我亲自登门。格林，你给天盛开的那份合同，不像是谈合作，倒像是来收购的。陈先生消息倒是灵通，我猜的，但现在看来我猜对了。陈先生，你依旧让人捉摸不透。有事说事吧，你们雷诺布了这么一个局，不是让你在这儿跟我绕弯子的。跟聪明人说话就是省力气。陈先生，实话告诉你，那份合同，天盛签也好，不签也好，对雷诺来说都无所谓。雷诺真正想要是你，陈先生。只要您答应加入我们，雷诺便可以放过天盛，甚至开出更优惠的合作条件。这一切
只需要您一句话。格林，雷诺旗下几万人，人才如过江之鲫，想必不会缺我一个吧？不，陈先生，您不一样。3年前，您从我们手中替天盛抢走东南亚市场的时候，我们小雷诺总裁亲口说过一句话：您一个人的价值抵得过半个雷诺集团。雷诺愿意给您全球副总裁的职位，年薪1亿欧元起步，巴黎总部独立办公室，您的团队您可以自由组建。陈先生，这个条件，整个欧洲商界没有第二份。如果我不答应，陈先生，雷诺一向尊重人才，你若不愿意，我们绝不勉强。一般这种话后面都会跟一个但是。没错，但是天盛集团桌上的那份合同，他们必须签。就算林总不愿意签，雷诺也有办法让他愿意。你这是在威胁我？不，这不是威胁，这只是一个小小的提示，帮陈先生您做出正确决定的提示。陈震，天盛集团现在面临的一切都是你搞的鬼，对不对？陈震，天盛现在面临的一切都是你搞的鬼，对不对？看来您还有客人要招待，那我就先告辞了。陈先生，别忘了我们的约定。芷若，你先冷静听我解释。我不要听你解释。你告诉我，你是不是早就跟格林、跟雷诺的人勾结到一起了？林总，你误会陈总了。误会？格林上午刚在谈判桌上羞辱过我，下午就出现在你陈震的家里，这不是勾结是什么？林总，格林是来请陈总出山的，他代表黎诺集团给陈先生开出1亿欧元年薪、全球副总裁的职位。你一个3流大学毕业的，格林凭什么给你开这么高的待遇？我明白了，这是对你的酬劳，对不对？我说怎么你前脚离开天盛，后脚雷诺就对天盛动手，这一切都是你设计的，对不对？拿天盛当投名状，在你的新主子面前换一个前程。林总，你怎么能这样质疑陈总？难道我说错了？陈震，我真是看错你了，我爸也看错你了。你这样做对得起我爸的信任吗？对得起你曾经的承诺吗？芷若，我从未做过任何对不起老林总的事情，也从未有过任何违反承诺的行为。你发誓？发最狠最毒的誓，发誓你没有跟利诺勾结，也没有算计过天盛，不然就天打雷劈，不得好死！怎么不敢？我就知道。我陈震对天发誓，我从未与雷诺勾结，从未算计过天盛，从未对不起林家，也从未对不起过你林芷若。以上内容如有半句假话，天打雷劈，不得好死。好，很好，陈震，举头三尺有神明，我会等着那一天，等着你不得好死的那一天。林总，陈总已经发了誓了，你还不相信他？这种忘恩负义的人，我凭什么相信他？林总，你不能无凭无据的污蔑陈总。陈总做过什么对不起你的事？一切都是你在妄想。他做过什么，他自己心里清楚。是那个姓顾的在你面前说陈总的坏话，对不对？林芷若，姓顾的说什么你都信，你却连陈总当面发誓都不信。他凭什么跟顾幼之比？幼之在为天盛出谋划策的时候，他陈震在做什么？在跟敌人喝茶叙旧，在密谋毁了天盛。若，你能不能长点脑子？不长脑子长双耳朵行不行？够了，我不想再听你们胡扯。陈震，我等着看到老天爷替我收了你的那一天。芷若，这是我根据雷诺那边的条款拟定的谈判计划。不用了，从现在开始，立刻停止跟雷诺的一切合作谈判。通知格林，3天后的谈判取消。为什么？
咱们之前不是说的好好的要……你在教我做事，滚下去执行命令。是。爸，您留给我的天盛集团，谁也不能夺走。陈震想要献祭天盛当跳板，我一定不会让他如愿。陈总，林芷若她疯了，您对她掏心掏肺，她呢，打您骂您赶您走，现在连毒誓都逼您发，天底下怎么能有这种不知好歹的人？竞奋那边，海外公司注册到什么流程了？合同谈判、压低海外分部售价，都只是小打小闹。雷诺既然要吞并天盛，必然会瞄准天盛的股份。如我所料不差，雷诺下一步就要在股市动手了，我们必须加快进度。陈总，林芷若都那样对您了，您怎么还帮着她？云云，你误会了，早在我离开天盛的那一刻，就已经与他恩断义绝。那你集团里的事情就只能拜托你了。老林总，您的托付，陈震一刻也不敢忘。林总，供应商那边已经捋顺，预计在月末之前，产量能恢复到全盛时期的80%。林总，按照您的最新指示，3个海外分部挂牌出售已经进入最后谈判流程，集团会在下个月入账50亿左右的资金，足以缓解目前资金匮乏的捆积。这笔资金对现在的天盛来说至关重要，务必小心谨慎。明白，我会派人专门处理这件事。孙经理，你身体不舒服？林总，您快去看看股市吧。今天开盘后，天盛股价跌了20%。什么？林总，从今早开盘开始，有一股不明资金在大量抛售天盛股票，已经触发2次临停了。这不是普通的抛售，是有人在故意砸盘，之后会趁低价大量买入，反复多次，一步步完成绝对控股。以目前的抛售力度和资金规模来看，只有一家公司有这个实力。雷诺想要绝对控股，就必须拿到51%以上的股权。我现在持有36%的股份，只要再回收15%的流通股，雷诺的算计就会落空。集团账面上还有多少可用资金？林总，不到200万。200万？怎么会这么少？雷诺来势汹汹，怕是要砸上100亿，200万在他面前连个水花都激不起。银行贷款呢？之前不是让你去准备方案了吗？林总，我联系了6家银行，他们都说天盛目前风险等级太高了，没有银行愿意放贷。还有别的办法吗？芷若啊，不，林总，国内银行走不通，咱们可以试试海外银行啊。我在海外有一些人脉，可以联系到愿意做跨境贷款的银行。不过什么？海外银行放贷需要实打实的资产做抵押。喂，是我。林芷若那边已经走投无路了，他很快就会同意资产抵押。很好，记住，抵押合同必须有我们指定的条款，一旦他签字，这些资产就再也不能用于第2次抵押和担保。明白，您就放心好吧。陈总，刚收到消息，天盛股价今天暴跌12%，雷诺已经开始动手了。果然被陈总说中了，雷诺的真正目标从来就不是什么合作协议，而是天盛的股权。还有一个消息，听说林总那边已经走投无路，国内银行全部拒贷，集团账面上只剩不到200万。现在姓顾的提了个方案，用天盛的资产抵押，去海外银行贷款。陈总，这其中有问题。我一直觉得雷诺的布局不是最近才开始的，在我归国的那一刻，或许就已经开始了。这个顾有之有问题。陈总，您的意思是顾有之是雷诺的人？是。这个时候他提出这种方案，怕是最后资产抵押出去后，贷款却迟迟拿不到，到时候天盛才真的是毫无还手之力，只能任由雷诺宰过。陈总，我们要不要告诉林总？云云，他不会相信我的。我现在打电话过去，只会适得其反。可要什么都不做，天盛就完了。金总监，海外公司注册到什么阶段？已经拿到了营业牌照。你之前让我联络的那几家独立投资机构都回了消息，愿意跟你面谈。立刻出发，现在就订机票。靳总监，你跟我一起。好。云云，你在国内盯着天盛的动向，有任何消息第一时间通知我。陈总，
一路小心。林总，东南亚分部的买家重新发来了报价，从15亿压到8亿，另外2个分部的买家也全部要求重新议价。林总，出事了！新供应商说天盛股价暴跌，担心我们付不出货款，全部暂停了原材料发货，工厂那边已经停工了。林总，截至今天收盘，雷诺集团已经收购了天盛9%的股份，按照目前的速度，最多2周他们就能突破51%。要保住天盛，我们需要多少钱来回购市面上的流通股？按照当前股价估算，至少需要100亿。但随着雷诺的收购，股价还会进一步上升，保守估计需要150亿。150亿。芷若，海外银行那边我联系好了，他们愿意放贷。能贷多少？150亿能贷到吗？150亿没问题，但他们的条件是必须用天盛在国内的全部资产做抵押，总部大楼、生产基地、仓储中心、专利池全部。芷若，只有全部压上去，银行才愿意批这个额度，少一样都不行。全部资产压出去，就意味着天盛手里再也没有任何可以腾挪的空间。顾有之，我能相信你吗？我绝不会辜负你的信任。总部大楼估值42亿，3个生产基地合计估值56亿，仓储物流中心18亿，品牌专利池34亿。芷若，海外市场的风险远超国内，稍有不慎便是大败亏输，短时间内不要进行大调整，否则……够了，林总，那就祝你心想事成，我们等着天盛集团被这混蛋玩意儿夺走的一天。爸，我是不是做错了？但事到如今，我已经没得选了。芷若，我跟银行那边确认过了，照目前的股价趋势，在达到最低点，雷诺大规模吃入股权之前，资金一定能到位。孙哲，从现在开始，每天向我汇报3次资金到位进度，资金一到账立刻回购股票，1秒都不要耽搁。是。拿去办吧。他签了，天盛国内全部资产一样不少，合同条款也是你指定的版本，签完就锁死，无法做2次抵押和担保。干得漂亮！接下来就不劳烦顾总你了，剩下的时间里，顾总可以好好放松放松了。终于要结束了，林芷若啊，林芷若，我现在很期待看到你得知真相那一刻会是什么表情。林总，雷诺那边最新的持股数据出来了，15%，比昨天又涨了2个点。孙哲，资金到了没有？林总，海外银行那边说审批卡在了最后一个环节，需要补充一些材料。什么材料？之前不是已经全部提交了吗？他们临时要求补充一份资产重评报告，我已经在加急做了，但最快也还要3天。按照雷诺现在吃入股份的速度，3天之后他们的持股就能35%。林总，我也没办法，这是银行的流程。抵押合同签了，资产全部锁死了，贷款却卡在最后一步。现在天盛手里没有钱，没有可抵押的资产，没有任何融资手段，只能眼睁睁看着雷诺一口一口吃掉天盛的股权。叫顾佑之来见我。是。等等，不，林芷若，你要相信你的判断，陈震不可信，顾佑之才是值得你付出信任的人。芷若，我刚才好像听说你要找我。佑之，贷款到底什么时候到账？银行那边又要补材料，你到底有没有盯着？我问你话呢。芷若，你还在等那笔贷款？那笔贷款不会到，150亿，1分都不会到。你说什么？顾有之，这是怎么回事？你给我解释清楚。解释？行啊，那份抵押合同里的条款是雷诺集团指定的版本，你签字那一刻，天盛国内所有资产就被锁死，不能2次抵押，不能再做任何担保。换句话说，天盛现在既没有钱，也没有可以拿来融资的资产，你手里什么都没有。你在说什么？芷若，你不会到现在还没听明白吧？那家海外银行根本就是雷诺的人，所谓的贷款审批，从头到尾就是一场戏。你骗我！芷若，说骗就太过分了，我只是在完成我的任务而已。不可能，这不可能！有什么不可能的？从我进入天盛的第一天起，我就是替雷诺办事，赶走陈震，裁掉老陈，贱卖分部，更换供应商，锁死资产，每一步都是雷诺的布局。从一开始，赶走陈震也是。看来你终于想明白了。我那么信任你，把整个天盛交给你打理，你为什么要这么对我？信任？你管那叫信任？哼！什么？
当着全体高管的面骂我是废物，对我呼来唤去，颐指气使，让我在所有人面前丢尽了脸，这就是你所谓的信任？我那是在气头上。气头上？林芷若，你自己扪心自问，你对我跟对一条狗有什么区别？不过这些都不重要了，我今天心情好，看在你好歹让我占过便宜的份上，我就大发善心让你知道真相。雷诺盯上天盛不是最近的事，早在陈震帮天盛抢下东南亚市场的时候，雷诺就有计划了。但陈震在，他们不敢动天盛，所以他们需要有人出手把陈震从天盛赶走。这个人，有谁比你更合适呢？芷若，你看到了吧？这陈震在集团里可是深得人心啊，他想要干什么还用多说吗？没想到他狼子野心，辜负了这份信任。不，陈震，你还赖在这不走，是想求我可怜你吗？也对，现在跪下给幼枝道歉。真的要离开了？你配不上我求来的平安符。陈震，原来一直都是我的错。爸，我记住了，我一定会好好对他，像尊敬你一样尊敬他。要是我做出对不起他的事，就让我不得好死。我陈震对天发誓，我从未与雷诺勾结，从未算计过天盛，从未对不起林家。好，很好，我会等着那一天，等着你不得好死的那一天。他说的都是真的，是我被你欺骗，没有相信他。欺骗？林芷若，别往自己脸上贴金了。如果不是你先不信任陈震，哪怕我说的天花乱坠，又有什么用呢？说到底，这一切都是你自己的选择。知道最讽刺的是什么吗？雷诺曾开出1亿欧元年薪请他加入，他拒绝了，因为他答应了你那个死去的爹，要保住天盛。一个被你打过、骂过、赶走的人，拒绝了1亿欧元，就为了守一个对死人许下的承诺。而你呢？你做了些什么？对了，告诉你一个好消息，照现在的速度，雷诺马上就能拿到天盛51%的股权。到那时候，天盛集团就跟你没关系。林芷若，你是我见过的最蠢的女人。陈震哥哥，对不起。芷若，你怎么了？秘书给我打电话说你情况不对，我马上就赶过来了。妈，我把天盛搞砸了，爸留给我的天盛快要没了。什么？顾幼枝是雷诺的人，从头到尾都是在骗我。他利用我赶走了陈震，把所有的底子全部掏空。现在天盛没有一点反抗之力，只能看着雷诺一步步吞掉股权。妈，是我害了天盛，是我亲手赶走了陈震。芷若，现在不是哭的时候，你听妈说，现在立刻去找陈震。他不会再见我了。芷若，你现在是天盛的总裁，你身后还有几万名员工，就算是下跪，你也得去求他，只有他能救天盛。更何况，你爸临终前之所以把天盛交给陈震，是因为你爸看得比谁都清楚，他走之后，这世上唯一不会放弃天盛的人，就是陈震。去找他吧，这是拯救天盛的最后机会。陈震哥哥，你开门啊！我知道错了，求你再帮帮我，帮帮天盛。陈震，陈震哥哥，这是我亲手为你做的名牌，你可要好好保管哦。我会的，我会随时检查的。要是名牌丢了或者被刮花了，我会生气的。为什么这么要求？这是我送给你的第一件东西，我希望它能成为见证，见证我对爸爸的承诺，绝对不会辜负你。芷若，路是你自己选的，
希望你以后不要后悔。晨晨哥哥，你走了，你真的走了，你真的不管我了，是我逼走了你，是我伤害了你，是我一次次亲手把你推开的，是我逼走了你，是我伤害了你，是我一次次亲手把你推开的。林总，你怎么会在这里？我知道错了，我全都知道了。顾佑之是雷诺的人，从头到尾都在骗我，是我错怪了晨晨。求你帮我联系晨晨，告诉他我知道错了，求他回来，求他不要抛弃我。林总，你打他、骂他、赶他走，逼他发毒誓，诅咒他不得好死。现在出事了，又想起他了。我求你了，天生快完了，我爸留给我的天生快要没了，我现在除了晨晨谁都没有了。你起来，陈总离开这里不是因为放弃了天盛，恰恰相反，他现在正在海外想尽一切办法挽救天盛的危局。解救天盛，我那样对他，他还在帮我。晨晨，你说什么？林总，我发现一个重大情况，股市上除了雷诺在收购天盛股份之外，还有一家叫震天科技的公司也在疯狂吸纳天盛的流通股。继续说。我查了工商登记和股权穿透，震天科技的实际控制人是陈震。林总，您还在吗？我知道了。宋云云，陈震现在是在收购天盛的股份吗？林总，你怎么知道的？震天科技，陈震的公司正在大量吸纳天盛市面上的流通股，跟雷诺的行为一模一样，我差点信了你的话。什么在海外想办法挽救天盛，他分明是在趁火打劫。林总，你误会了，陈总收购股份是为了什么？为了把天盛从我手里夺走。雷诺在吃天盛的股份，陈震也在吃天盛的股份，一个从外面打，一个从里面掏，他们是联手的，对不对？林总，你听我说完，陈总绝对不可能跟雷诺联手，他收购股份恰恰是为了对抗雷诺。够了，我不想再听。林总，顾佑之骗我，陈震也骗我，所有人都在骗我。为什么所有人都要骗我？林总，这是我的辞职信。天盛目前的财务状况已经不是我能力范围内可以处理的了，恕我无能为力。林总，海外分部的出售全部陷入僵局，对外联络工作已经没有意义了。而且说实话，我是顾总招进来的人，我继续留在这里也不合适。林总，工厂停工，供应商断供，生产部门已经名存实亡，我留下来除了白拿工资，也没什么用处了。当初你们来天盛的时候，天盛蒸蒸日上，你们一个个恨不得把心掏出来给我表忠。如今天盛威悬一线，你们直接撂挑子走人，有意思。当初跟着我爸创业的老人被我亲手赶走了，现在又知招来的新人也要离开了。走吧，都走吧，我不拦你们。林董好，林董好，林董好。我信顾有之，他是雷诺的间谍；我信陈震，他在暗中收购天盛的股份。这世上到底还有谁是真心为了天盛？你们来做什么？林总，好久不见。这里不欢迎你，更不欢迎你。林总，欢不欢迎已经不是你能说了算了。
截止今天收盘，雷诺集团已经持有天盛49%的股份。49%？不可能！昨天孙哲还跟我说，雷诺持有的天盛股份只占35%。林芷若，说你蠢，你还真的蠢。雷诺集团直接持有的确实只有35%，但在此之前，雷诺已经安排一些不相关的公司伪装成散户持有了14%。这么简单的事情，你都想不到。总而言之，还剩下最后2%，雷诺集团就会对天盛完成绝对控制。这点股份，明天开盘的时候不用1分钟就能拿下。芷若，格林先生是来给你一个体面的机会，与其等雷诺强行收购到控股比例，把你踢出董事会，不如你现在主动把手里36%的股份卖给雷诺。做梦！天盛是我爸留给我的，我就算死也不会把天盛卖给你们。林总，我劝你冷静一下，无谓的反抗只会得到更惨烈的结果，特别是现在你一无所有的情况下。签字吧，这是你最后的体面。芷若，别挣扎了，你现在手里什么都没有，拿什么跟雷诺斗？乖乖签字，还能体面离场，不要把事情闹得太难堪。我只问你们一个问题，请讲。陈震是不是你们的人？林总，这个问题现在还重要吗？对你们当然不重要，但对我很重要。如果你们不回答这个问题，我是不会签字的。陈震先生一直是我们小雷诺总裁欣赏的人，全球副总裁的位置已经空出来等着他了。我陈震对天发誓，我从未与雷诺勾结，从未算计过天盛。陈总绝对不可能跟雷诺联手，他收购股份恰恰是为了对抗雷诺。好的很，陈震，苍天有眼，是不会放过你的。爸，对不起，是我把天盛弄丢了。我应了。格林，现在说赢，还为时尚早啊。陈震，陈先生，又见面了，真是好手段。如果我再晚回来几分钟，你的计划就要成功了。这不是计划，是豪赌。可惜我的赌运差了一点点。陈震，你……林总，不要插话，好好看着。既然已经赌输了，那就把推上赌桌的筹码全都交出来吧。不，陈先生，你理解错了我的意思。我赌运确实差了一点点，但并不代表我输了。尽管你手握49%股份，但只要剩下2%拿不到手，这场赌局你就赢不了。输者退场，赢家通吃。格林先生，你是想耍赖？我并没有要耍赖的意思。我更知道，市面上剩下的15%的股份都在陈震先生你手里，而你是无论如何都不会把这股份再交出来的。但是我依然要说，我还没输。陈震，你拿下了剩余的流通股，你哪来的钱？是不是你任职期间贪污？够了，林总，你到现在了还对陈总有成见？这些钱是陈总3天不眠不休从中东和东南亚的投资机构里一点点抠出来的，他从未挪用过天盛一针一线。他说的没错，陈震从未对不起过我，是我一直对他有成见。他为了天盛与格林正面放对，我却还在质疑他。说实话，如果不是有这么一位一直拖你的后腿，哪怕是有雷诺做后弹，我也不敢充当陈先生的对手。但可惜，你一个西方人，不用非要学东方人说话绕弯子，邯郸学步，东施效颦这2个词，你的汉语老师没教过你。陈先生既然都这么说了，那我就直说好了。我之所以说我没输，是因为赌局还没结束。根据天盛集团的公示章程，作为集团最大的股东，我有权随机发动临时动议，而我的动议内容是增发新股。增发新股，
什么意思？你可以把股权理解为蛋糕，每个股东出钱，按比例买走了其中的一块，但这块蛋糕就是对应的股权，但增发新股就相当于把原有的蛋糕变成了2个。所有股东想要保有原先股权比例，就必须再次出钱买下新蛋糕中的一块。然而陈总为了买下15%的股份，已经耗尽了手里的资金，天盛账面上1分钱都没有。增发新股之后，根本没钱再买下新蛋糕中的任何一块。他这是想用钱砸死我们。不错的解说，但于事无补。你这是在耍无赖。No no no， 这位小姐，我的行为不是在耍无赖，而是在利用规则。雷诺最注重规则，也最擅长利用规则。动议是能否决的，对吧？那陈总手里的15%的股份，加上林总手里36%的股份，已经达到51%，可以否决他的动议。想法不错，但是太幼稚。否决动议的前提是这些股权集中在一个人身上。但就算陈总愿意把股权全部交给林芷若，走完股权转移程序也需要时间。但我们可以立马提出动议，你们根本来不及。陈先生，所以这场赌局最后是我赢了。陈先生，小雷诺总裁一直很欣赏全球副总裁的位置。以及1亿欧元的年薪，还有巴黎总部独立办公室团队的自由组建权，这些条件他一直给你留着。只要你答应加入雷诺，我便撤回动议，并现场认输。您觉得如何？格林，你真以为你已经赢定了？陈先生，虚张声势对我是无用的。天盛集团前总裁林天遗嘱在此。妈，你怎么来了？这是我丈夫林天的遗嘱，经过公证处公证，具有法律效力，在遗嘱公布之时自动生效。遗嘱内容：林芷若名下所持继承自林天的全部股份及36%天盛集团股权，在本遗嘱公布之时，全部转移至陈震名下。妈，这爸他……芷若。这是你爸临终前立下的，他当时说，如果有一天天盛面临生死存亡，就把这份遗嘱公开，因为这世上唯一能救天盛的人，就是陈震。陈震，你早就知道这份遗嘱对吗？原来我的一切都是妄想，如果你想，你随时都能把天盛集团占为己有，但你从没这样做，是我误会了你，是我用最大的恶意去揣测你。不，这不可能，这遗嘱是什么时候？3年前，老林总去世前3天。格林，你需不需要检查一下真伪？你不说话，我就当你默认了。算一算，我原有的15%股份，加上遗嘱生效后的36%，现在我手里的股权是51%。你的增发股权动议，我否决了。你的增发股权动议，我否决了。不愧是陈先生，技高一筹。我承认这场赌局是我输了。愿赌服输。雷诺手中49%的股份会在之后逐渐放回公开市场，但商场如战场，一时的输赢不代表永远。陈先生，我们后会有期。慢着，陈先生，还有什么指教？你可以走，但他必须留下。格林先生，你不能把我抛下不管啊！我为雷诺立过功，我为雷诺流过血啊！闭嘴！既然陈先生开口，那我没有拒绝的理由。陈先生，请自辩。格林先生，格林先生，格林先生，你往哪儿跑？顾有之吃里扒外，损害集团利益，造成集团重大损失，足够你吃一辈子牢饭了。赵总监，靳总监，陈总、林总，我是无辜的，你们要相信我。顾有之，这是从你办公室里搜出来的。根据技术恢复的通话记录，你很早之前通过这部手机跟格林有私下联系，你还想抵赖吗？不
是这样的，你们听我说。有什么话对警察说去吧，带走。晨晨，都过去了。这是51%的天盛股份，全部转回你的名下。不，晨晨，这是你应得的，是你救了天盛，我没有资格。天盛是老林总留给你的，我答应过他，替他守住天盛，交到你手里。我该做的都已经做到了，芷若，从今以后，好好经营天盛，别辜负老林总的希望。晨晨哥哥，你不要走。晨晨哥哥，晨晨哥哥，对不起。陈总，我知道错了，我真的知道错了，求求你再给我一次机会，放过我吧。顾有之，像你这种吃里扒外的家伙，是怎么有脸面求陈总放过你的？我知道格林做过的那些龌龊事，陈总，格林这样设计您，您难道就不想报复回去？我可以把我知道的全都告诉您，只求您放过我。我想要对付他，还用不到这些。顾有之，像你这样习惯了搞阴谋诡计的家伙，是不会理解陈总的堂堂正正、光明磊落的。不可能，天底下怎么可能有这种人？陈震，格林可是背靠雷诺集团，你仅凭天盛集团怎么跟他斗？你需要我，对不对？你一定需要我的情报。三棱重工愿以3亿年薪全球总裁之位聘请陈震先生。摩根财团愿以5亿年薪5%股份聘请陈震先生担任财团主理人。洛克菲斯财团愿以5亿年薪财团公主婚约聘请陈震先生。三棱重工、摩根财团、洛克菲斯财团，这都是世界顶级的财阀，竟然一起来邀请陈总任职，甚至愿意把财团公主下嫁。不可能，这绝对不可能！陈震他何德何能，能被他们聘请？我不服！你是什么人，竟敢质疑陈震先生？陈震不过是国内3流大学毕业，而我可是海外常青藤 MBA。你们凭什么不聘请我，反而要聘请他？凭什么？就凭陈震先生接手天盛不到1年，就扭转300亿亏损，还有盈余。凭陈震先生在海外3年所向披靡，全无对手，连我们摩根财团都要退避三舍。凭陈震先生重情重义，蒙受冤屈也要信守承诺，他这样的人，岂是你这个跳梁小丑能比的？我知道了，陈震，他们都是你找来的演员，对不对？你三棱重工为表诚意，特意为陈震先生准备全球限量款跑车1辆，无限额黑卡1张，作为见面礼。我们摩根财团为陈震先生准备价值5000万美金的湖畔庄园一座。陈震先生，这是我们财团公主亲手为您挑选的价值1亿美金的蓝钻胸针。难道这都是真的？不可能，绝对不可能！顾有之，井蛙不可语海，夏虫不可语冰。你盯着自己的影子，揣测太阳也是黑的，却不敢转过身去正视真正的光芒。希望你余生在监狱里能好好反省。陈先生，三能重工的大门随时为您敞开。摩根财团只等您一句话。洛克菲勒斯全体恭候。陈总，你们这是要做什么？陈总，
我们都听林总说了，您真的要走。陈总，您一手拯救了天盛集团，大家伙还等着您带我们再创辉煌呢，您能不能不走？是啊，陈总，您能不能不走？陈震先生，只要您接受我们三棱重工的聘请，我们愿意与天盛集团达成深度合作。以后天盛在国际上将有我们三棱重工的背书。我们莫根财团承诺，只要陈震先生来我们莫根财团，天盛集团的商品将在欧美市场畅通无阻。陈震先生，无论您答不答应，我们洛克菲斯集团都可以承诺，会帮助天盛集团对付雷诺集团，直到雷诺向天盛低头认输。陈总，您已经为天盛做了够多了，没必要再为了天盛牺牲自己。相反，现在是天盛该为您付出的时候了。陈总，您留下吧，只要有您带领，天盛的将来不会比任何人差。陈总，您留下来吧。诸位，请听我说，我无意去各家财团任职，也无意留下。陈总，我本是一个普通人，普普通通的生活，普普通通的工作，从没想过有闻名世间的机会。是老林总大力减罚，这才有了做出一番事业的机会。老林总去世时，将陷入困境中的天盛托付给我，这份信任让我深感责任重大，于是每日战战兢兢，殚精竭虑，唯恐辜负了他的期望。于是在接任之后，我便远赴海外，开辟各个分部，如今算来已经过了3年。虽然后来又经历了些许波折，但现在天盛集团总算重回正轨，而我也已经满身疲惫。陈总，能跟诸位相识一场，能得到各位的认可，是我陈震的荣幸。但我觉得是时候放下一切，回过我普通人的生活了。天下没有不散的宴席，诸位，我们各自珍重，有缘再见。恭送陈总，恭送陈总。